美机新款智能缝纫机 Q5FE， 声音特别轻，尤其是倒针声音特别轻，不要以为是坏了啊。听不到那个倒缝的声音。咱们对比一下其他的机器啊。咱们看这台上工的，这是它正常的倒针声音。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。咱们再回来看看。看到对比了吗？